家这个双座啊，就是驾副座，就是或者是半驾副座也可以。然后第二法的话呢，就是你这个娘叔呢坐这个灯椅，就是坐灯椅的时候呢，应该就是右手在上面，左手在下面，就是然后两个拇指呢接住，放在这个膝下。第三个呢，就是整个这个脊椎的话呢，就是正直啊，就不能呢就是弯弯曲曲啊，应该也并不能呢就是往这个后仰。然后第四个的话呢，就是这个颈部啊，就是、稍微就是往前俯啊，就是也不能就是往后，也不能就是左右都这个歪，就是应该往稍微呢就是往前俯。然后第五个的话呢，就是肩臂的话呢，就是后胀，就是或者说是竖胀。第六个的话呢，就是我们这个双目呢直视鼻尖。第七个呢，就是舌头地上上来，你要入座的时候呢，先就是在你的这个舒适的坐垫上呢做一个披露气法，然后心呢就是完全的这个放下来，稍微就是坐一会儿。就是右手的做那个金刚圈，这个右手呢就是压着这个大腿的动着的，就是那种动脉，然后压着那个大腿的根。左手的话呢就是什么三股金刚手印呢，就是压着这个左臂以后的话呢，就是从那个右鼻孔当中呢就是出这个三次气啊，出三次气的时候呢，我们这个心里面呢就是观相啊，就是从无始以来，就是其他一切众生，尤其是诚心为主这个塑造的一切罪业的话呢，就是以那个白色的这种气体的形象呢，就是往外排出，出这个三次气。这的话呢，这个左手呢就是做那个金刚拳，也是压这个大腿的根，然后从右手呢可以说压住这个右臂，从左臂孔当中的出三次勾气，对心里面观想啊，从无始以来，自他一切众生呢，就是以这贪心为主的所做的一切罪业呢，以红色气体的方式呢，就是全部往外排出，这样呢就是排这个三次气。双速度这个做金刚拳，压在大腿的根，从两鼻孔当中啊，同时呢出这个三次勾气，出三次勾气的时候，心里面也是观想啊，就是自他一切众生从无始以来，以这个痴心为主而塑造的一切罪业呢，以黑色气体的方式呢，就是往外这个排出，就是这样呢，就是排这个三次气。就开始念这个字母啊，还有这个缘起咒啊，以诸佛菩萨的这个三金刚的这种语言呢，就是融入你的这个心啊，获得这种价值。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umpada Soha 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umpada Soha Om Sambara SambaraBhamana sarama zambaba hompe de soha. Ah, ah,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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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je, je, lol, eh, eh, oh, oh, ah. Kakanga gana, zatan, zatanya, tatan, zatana, tatan, zatana. Baba, baba, maya, la, ah, chaha, saha, cha. Ah, ah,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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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je, je, lol, eh, eh, oh, oh, ah. Kakanga gana, zatan, zatanya, tatan, zatana, tatan, zatana.爸爸爸爸妈呀啦啦啊哈哈撒哈恰啊啊哦哦哦热热乐乐一一哦哦啊嘎坎嘎坎啊咋咱咋咱呀咋咱咋咱啊咋咱咋咱啊爸爸爸爸妈呀啦啦啊哈哈撒哈恰嗯耶达玛耶达扎巴巴耶登德克达坦嘎多哈呀安德登克扎哟努罗达耶奥巴德玛哈玛那阿索哈Om ye dama hita trabhava hitan tekhen tathangato Haya ande tekhen chayo naroda Yambadama khyamana asoha Om ye dama hita trabhava hitan tekhen tathangato Haya ande tekhen chayo naroda Yambadama khyamana asoha然后呢，就是为呢，就是利益天边无际的一切众生，让他们获得圆满正等具足的果位，让真正的这个菩提心呢，就是发起来。
在自己的这个前面的这个上面虚空当中啊，就是大概一尺高的地方呢，应该就是个前板这个莲花上面呢，就是这个狮子宝座上，将自己的这个上师呢，就是观想，在这个上师面前的话呢，你就这个一心一意的开始祈祷，就心里面像就是就是十方诸佛菩萨的智慧众体啊，根本上师如意宝，您一定要垂念我，加持我，让我的这个心融入佛法。让我的这个修行佛法呢，就是圆满成果，所有的迷乱分别心呢，就是全部迁出，获得这个无常的证悟。这些境界呢，像上师一样，就一定要在我的这个相续当中呢，让这个升起来。然后呢，就是以无比的这个恭敬心呢，就是一直这样这个祈祷，要求就是念那个上师的这个祈祷文呢，一般来讲念21遍，就是你非常强烈的这个信心来合掌，就是。前面就是观想上师，就是在他面前一直这样念。我们先说在人面前跟我们讲话对接成那边来嘛。你们本座将老所长的公爵多半跑了选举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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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念完那一会的话呢，就上师呢就是融入这个光啊，光呢就是融入了自己的这个身体，然后上师的这种智慧和自己的这个心呢，就是变成这个无二无别，然后在这样的这个境界当中呢，就是安住，不跟随这个一切的分别念，也不执着现在的这种心事，也不呢就是迎接就是未来的各种这个一些这个分别的事情呢，就是什么都不执着，就这样的境界当中呢，安住就是。今天开始讲那个破有微尘这个说声啊，就是这个微尘当中呢，就是产生万物，就是这样的说法。微尘万物因于前一破起，那么在这里呢，就是这个极个别的这个神论歪道的有些论什么呢，就是认为整个七情世界当中呢，就是没有。一个长法没有一个保持不变的法呢，就无法这个产生的。所以这个微尘呢，就是作为整个这个西境的因。当然这个现在跟那个有些唯物论的这个说法呢，也比较这个相通的。就是现在呢，有些这个物理学家和量子力学家呢，他们也认为，整个世界当中呢，没有一个这个物质的话呢，就是无法这个显现的。要是这个呈现的话呢，不可能就是以这个精神的力量来就是产生一切这个万物，应该说是依靠这个物质来这个决定精神。那这样的话呢，
通过这种说法里面呢，就是这个微尘呢，就是我们这个包括这个 little 的话呢，就是里面带有这个微尘嘛。那么它呢，不仅是这个创造无情法，而且呢，就是创造我们的这个人类，我们人类的这个最初的这个来源的话呢，就是其实这个泥土，就是按照他们的说法呢是这样的。当然这个观点呢，就是实在是这个不能成立的。不成立的这个原因呢，我们在这里啊就是已经的讲了，就是玩法呢，就是如果是以这个维持而说的话呢，这个道理我们在前面呢这个防分离部分如恐物为尘啊，就是前面的时候我们就是再三的这个抉择法握的时候，就是做过这个观察，就是因为这个微尘的话呢，就是远离一切防分，那么最后呢变成虚空一样的，就是没有你们这个所谓所说的这种这个微尘啊，就是微尘。或者呢以前这个龙目菩萨的这个观点呢就是这个中观包曼论当中呢，就是也有这个前边或者不前边的这种这个推理来进行观察啊，就是舌如恒常变，其非刹那法啊，就是舌如恒常变，其非刹那法，舌如无偏见言能转为他，就是有这么样的这个这种推理方法吧，就是你们说是如果是它是这个前边性的话，那就是那怎么会这个不是刹那性，那就是已经变成刹那性了。如果你说是这样的这个恒常的未成呢，就是永远都是没有前边的话呢，那么怎么会是能这个转变它呢？我们现在就是这个具有未成性质的所有的男男女女啊，就是老女老少啊，所有的这些这个所显现的这个万事万物的话呢，一刹那的就是不会停止的，都是这个随着时间的流逝呢，就是都这个改变着它的这个面貌。所以呢我们在这个世界上啊，就是真的这个这个顽固不变的，就是常有的这样的这个法呢，就是这个绝对就是也不可能就是存在的，就是所以说呢这个我们一定要就是了解到就是一切这个万法啊，就尤其是这个这个神论外道就是所说的这样的这种这个围城呢，就绝对也是不可能这个有的。这是通过这个例证呢，就是也可以这个抉择，或者说是我们通过校正来这个说明的话呢，真正的这个在玩法的这个事项当中呢，就是如实的这个常有的未成呢就绝对不可能有的。神天轮师也是说了，就是不见这个有诸法常而是有对，估计为是常诸佛未曾说就是说这个整个一切有为法当中的话呢，就是没有一个是这个常有的，没有一个是这个就真正是这个有对诸碍的这样的这个法，就
那么下面呢，就是我们讲第三个问题，就是破这个主务二三增。那么这个分两个方面，就是一个是建立他们的观点，然后呢，我们就是驳斥就是对方的这个观点。首先就是讲那个建立他们的观点呢，常住众生因数人外数人事所需，悉乐由于安三的平衡状，所必为主体失衡变众生。那么下面呢就是讲这个破这个疏冷歪道的这个观点。他们认为这个依靠这个住屋就是来这个参生一切这个万法。他们认为就是整个所有的这个万法呢，就是可以归纳为就25种这个地当中。这里他们称为这个25地当中的俗现呢，就是常有的这种住物就是常有的住物呢，认为就整个这个万事万物的这个根本。他们认为这个住物呢，就是实际上呢，就是具有这个五种这个特点呢，就以前也讲过，就是什么这个唯一这个无侵法啊，还有这个常有就是万法都是这个由他来造的，然后我们的这个如眼呢，就是见不到的等等，就是有这个五种就是特点。然后这个主物呢其实是这个刚才讲的一样，就是无侵法。然后无侵法当中呢，就是出现就是满大就是然后是一根等等就是是一根和还有这个五大吧，就是总共呢就是五种呢，就是是这个人为就是一切这个常有法和常有法和无常法呢，也在包括在里面。有情和无情呢，就是也包括在这25种当中。而且所有的这个根本呢，就是所谓的这个住物就是他们所认为的这种这个住物。那么因为它有决定的数量的原因呢，就是他们认为这是一切万法的这个根本就是因此呢，就是人们称为就叫做这个疏论歪道。他是怎么这个承认的呢？他所谓的这个住物是到底是什么样呢？他这里说是这个悉乐由就是悉和这个由，还有呢就是安，就是这三者呢其实这个悉呢就是这个快乐，然后这个由呢是这个痛苦，安呢就是是这个顿时就是不苦不乐的这种感受，或者呢就是从这个贪心嗔心痴心就是心呢就是为这个贪心有嗔心，然后呢就是这个安呢就是痴心，就是从这个角度来就是进行安立的。然后他们认为这个心有安这三者功德就是这三者功德呢，就是完全处于平衡状态的时候呢，这个呢就是我们这个所谓的这个住物，或者说叫做住体就是他们认为就是这个一切万法的这个因呢，就是其实这个住物，就是这个住物呢，就是这个喜乐安，就是这个喜乐安这三者呢，完全就是处于平等的时候的一种这个状况，就是这样认为的。然后这三者呢，就是不平衡，就是失衡的这个状态或者说这个快乐就是比较这个多了，或者说痛苦比较多了，或者呢就是这个痴心比较多了，在这样的这个状态呢，就是叫做是这个整个这个其他的这个众生，或者说是其他的这个无亲世界的这种种种的这个现象呢，这个时候呢就是会这个出现的，就是他们呢就是当时是这个这样这个认为的，但是这种这个说法呢其实也是这个不合理的。
那么下面波茨他们的观点呢，就是分四个方面来进行这个叙述。首先呢，第一个是破这个自信是一体啊，就是他们这个认为自信一体，在丰富当中这样说的破对方的观点呢、啊，一体有三性，非你故彼无，如是得非有，彼复各三故。先这个就是驳斥对方的这个观点的时候呢，就是通过推理来进行驳斥，也就是说呢，你们这个承认呢、啊，就是诸物呢，就是实际上是一个本体啊，就是将它的这种特点的时候，也是说这个唯有的、常有的啊，就是这样的这种无尽法，然后呢，又将它的这个状态的时候呢，就是说这个稀有暗三者这个平衡，就是也有这个三个功德，就是会出现的。那这种这个做法呢，就是绝对是不合理的啊，就是因为呢如果是真正是一个本体啊，就诸物是一个本体的话呢它是不可分割的啊，就是在一个实体方面的话呢那就前往布朗这个就是分下去。如果真正是一个本体呢，那怎么会是这个变成这三种这个功德呢？就是三种这个功德的本体呢？这是不合理的。当然有些人呢可能会想，就是虽然诸物的本体上来说是一个，但是现象上呢就是三个功德，这样说法是对于一个无常法来讲是可以的啊。比如说我们这个鹤的这个和牛啊，就是一条鹤的话呢，就是它在不同的这个本体上面呢，就是分几个也是可以的。但是外道所说的这样的这个恒常的唯一的是有的这样的法呢，怎么会是可以这个分三体呢？就是这是绝对不允许的。再说如是的这个非有这个这样的这个功德的话呢，在我们进行剖析他们的这个三种这个德就是三种德呢，就是其实是这个也不合理的。因为你们外道就是所承认的这三种功德的话呢，就是也是这个是有的，也是呢就是不可分割的这个稀有暗三者，这样呢其实也是不合理。为什么呢？因为这每一个德的话呢，就是它具不具足这个三个功德，如果不具足三个功德的话呢，就是它已经远离了这个诸物的本体了比如说第一个这个细的这种功德，细呢就是它具不具足就是细这个细细和细有还有就是细暗，就是这三者呢就是具不具足。如果细具足的话呢，就是那么这个有呢也应该就是有细有有有这个这个暗，就是三者也可以具足的。然后暗呢就是暗息暗又暗暗，就是这三者也具足。然后再这样分析下来的话呢，这个所谓你刚才所说的这个细细的话呢，那么这个细细的这个细和细细的有细细的暗，就是这样可以分。最后的话呢已经这个变成无穷无尽了，变成无穷无尽的话呢，那么这样的这个无数的话对你们的这个常有的住的特点呢合不合理呢？就是绝对是不合理的。通过这样的观察之后呢，真的也会了解，就是只要承认常有的或者是实有的一种这个因果法的话呢，在我们这个事件当中啊绝对不可能这个成立的。这样的这个宗派呢，我们去这个作为自己的这种崇拜的这种对境呢是的确也是不合理的。
如无次善德，就是渺然不生闻啊，就是不闻神。如果就是我们前面所关系的一样的，就是在这个诸物的本体上的话呢，不可分割的原因就是这三种功德呢，真正这个义理分析的时候啊，就是无论如何也是不能就是照到的。如果这三种功德没有的话呢，那么这个三种功德这个非平衡的时候呢，就是出现就是完美的这个二十三种现象。在二十三种现象的话呢，首先是你这个三个功德呢就是存在，他们存在之后呢，就是然后就是他们就是发生这个内政，或者说是发生呢就是冲突以后呢，就是保持不平衡。比如我们四大就是不存在的话呢，就是四大不跳的这种说法也是不可能有的。如果三个人没有的话呢，那么三个人的关系不好呢，就是也没有这个说法。所以首先呢，你必须要建立就是三个功德。但是三个功德如果就根本就是在这个所知玩法当中是寻找不出来的话呢，那么就是依靠这个三德而最后呢所产生的色身相位处啊，或者说是眼识耳识鼻识啊，以及呢就是下面所讲到的一切外面的这些这个五大等等的这些现象呢，就是全部都就是不存在了啊，就像是没有泥土的话呢，就是泥土所做制的这个观字呢就是不可能有的啊。以前涅槃经当中也是说了，就是这个有因则有果，无因则无果。如果有了因的话呢，就像这个果呢，就是也自然而然可以这个产生的啊，就是然后如果这个因绝对没有的话呢，就是那这个果呢也怎么会这个产生的。接下来过后呢，就将那个破啊，就是乐当时这个对境的这个观点，一等无心故，也无苦乐说，为此即因性起非，依究其。那么这个对方呢，就是也是这样这个认为的，这个衣服啊、铺路啊，还有这个包括我们的这个房屋啊，以及呢这个轿车等等，就是外面的这种这个无情法。这个设法当中呢，可以就是带来这个快乐啊，就带来呢，就是让我们的这个心呢，就是就舒心愉悦，就是陶醉在这样的这个境界当中，就是就是很多人呢就是包括我们现在的这个社会上面的人呢，都这样这个认为的，就是其实这种这个说法呢，就是不合理的，因为这个衣裳啊，就是衣服、铺路，以及这个房屋、轿车等等，就是这些外面的这个无情法的话呢，其实是他没有任何干涉的啊，就能干涉的这个心也是绝对没有的。正因为是没有心的缘故呢，就是乐数和这个苦数啊，怎么会是这个干涉呢？啊，就是乐和苦呢，怎么会干涉呢？绝对无法干涉的，因为这个痛苦和快乐啊，就是这些呢，全部是我们建立在自己的这个心上面的。如果真的是这个外境呢、金钱呢，或者是名声、地位等等，来对我们带来一种这个快乐、永恒的这种幸福的话呢，那为什么现在很多人呢，就是精神是那么的这个苍白、空虚啊，就是就非常的这种伤心、痛苦，为什么这样呢？
正因为呢，我们这个内心当中是没有这个佛法的这种跳行的这个方法，而仅仅是依靠这个外境来充实生活的话呢，就是绝对是不能这个满足的。如果对方呢，就是说是这个这种快乐，就实际上是在他的这个因当中，也就是说是他的主体当中是存在。这样说的话呢，就是这种说法呢，也是不合理的。为什么不合理呢？因为在我们的这个因法上面呢，就是存在干涉啊。这个问题呢，我们前面讲那个这个受念处的时候呢，就是都已经这个抉择过。前面呢已经讲了，就是接住或者是不接住，或在玩法进行剖析的时候呢，就像八教说一样，就是绝对不可能就是他有这个试者。如果玩法的这个本体没有这个试者的话呢，那么怎么会让就是快乐呢，就是依靠这个外境，或者你们所说的这种这个本体当中呢，就是是产生的，就是绝对不可能的。本来玩法也是本体上是空性的，然后我们根本呢就是照不到就是它的真正的这个实体。如果它的实体呢就是照不到的话呢，那就是就是快乐痛苦呢，就是在外境当中这个产生的这种说法，或者说是它的这种依据呢，就是也是根本就是得不到的。如因聚散得从彼不生补，如不生乐党，不无补则无乐。然后我们再进行这个观察，就是你们这个疏论歪道的话呢，就是因为在这个因为的时候呢，就是西有安，就是这三种这个功德呢，就是认为是这个具足的。然后这三种功德呢，就是不平衡的状态的情况下呢，一切世间的这个万物啊，就是包括我们的这个婆罗啊，然后这个边热贪呐，还有呢，就是卵水毗呐，圆珠毗啊。然后安毗三呐、安毗四啊，还有转经轮等等等等等，就是全部呢，就是依靠这个三种功德不平衡的时候，这个会这个出现的，就是你们的这个说法是这样的。其实这种这个说法呢，就是不合理的。为什么不合理呢？因为这样的这种快乐啊。就是快乐呢，就是你们认为是依靠这个不平等等，就是外面的物质来这个产生的。那么快乐是如果是物质来产生的话呢，那么这个不平的这个过呢，就是实际上是这个快乐。那这样一来的话呢，其实这个不平呢也是这个快乐的过啊，就是因为呢就是这个喜乐当中的这种这个乐啊，就是快乐呢
就是什么这个戏呢，就是指的是快乐嘛，快乐当中呢就是产生的这个不平，然后我们众生所带来的这种这个快乐的话呢，也是这个不平的这种过，就是那这样相当于是我们一个人呢啊，就所谓的这个张三呢，就是也是这个我的父亲，也是我的儿子，就是那这样的话，这是非常可笑的事情，实际上也是说一般平凡人也不会这个承认这样的这个规律。刚才就是通过这个利益多疑的这种观察方法来进行抉择的时候呢。因为是三的缘故呢，就是不成立一，就是因为是一的缘故呢，不成立三，就是通过这样的这个观察以后，你们的三的呢就是没有。如果三的没有的话呢，不平等等就是万事万物的现象的来源没有。如果不平等没有的话呢，你们外教不是承认这个不平等呢，就是给人们就是带来这个暗了，而且在外面的无性法上面有存在乐痛苦等等的这种感受。这样一来的话呢，那么实践当中呢，就是已经间断了所有的这个快乐，在这个。这个形形色色的这种世界当中的话呢，就是每一个众生呢有这个千差万别的就是不同的这种这个感受，这样一来说明呢，并不是是你们所承认的这种这个诸而这个所产生的，也并不是呢前面所讲到的这个大自在天呢，或者说维持呢，他们呢就是也不是这个所创造的，应该说是我们这个大慈大悲的这个佛陀啊所说的那样，就是众生呢就是以无始的自己的这个业和烦恼无明邪见杂家业见这种这个因缘所产生的话呢，这种这个道理啊就是任何这种过失都是没有的。Om Bandhangara Banasadardham